如果你有幸啊，当选韩国总统，切莫着急夜夜笙歌，队长只能对你说一句，小伙儿，自重，因为你选择了一个高危行业，自杀、入狱或者是自杀，建议你提前选好结局。韩国财阀、检察院联手之下，总统更像是被推出去的傀儡，听话的赏口饭吃，叛逆的无疑落得好下场。流水的总统，铁打的财阀。然而想不到的是，韩国竟还有这么一股势力，总统检察官只是他的玩物，法外狂徒，韩国财阀也对他敬而远之。今天队长就来揭秘在韩国幕后操控一切的灯塔势力。今天的视频开始之前，队员们先来回答一个问题，你觉得哪个国家的电影尺度最大？有人回答岛国，毕竟光明正大的擦边啊。可队长的回答是韩国。自从韩国取消电影审查制度后，那是什么东西都敢拍，平日里接触不到的黑暗面在电影中是被一顿讽刺，票房提高不少，财阀的只手遮天也被抬到明面。可即便如此，却丝毫不影响财阀们的纸醉金迷。当真正了解韩国财阀的道德底线后，一定会刷新你的三观。屏幕上光鲜亮丽、劲歌热舞的韩国女明星，你能想象到她们中近乎一半曾给财阀陪过酒，更有 62.8% 的人被要求进行性接待。最出名的就是张子妍自杀事件，被公司要求结账，平均每天接待四五次客人，最过分是一次要陪四个男人。因为不堪被长期奴隶，张子妍选择以自杀结束，并留下20页遗书控诉那些侵害她的恶人。张子妍遭遇被曝光后得到了社会舆论支持，可最后的结果却令人大失所望，毫无人性的公司老板只是象征性的被罚款，而那些亲身作恶者皆因证据不足不了了之。真的是因为证据不足吗？队长不信。不过是钱权压迫下老百姓的敢怒不敢言，主动为张子妍发声的女星李美淑，在经历一番非人折磨后也被逼得跳江自尽。像张子妍这样的女明星韩国还有很多，但面对财阀这样的庞然大物，她们太渺小了。如果女明星的遭遇分量不够，队长再讲讲三星太子李在镕的光辉事迹。前任韩国总统朴槿惠下台后被判了22年，作为财阀们的代言人，其背后财阀定然也脱不了干系。在朴槿惠闺蜜被曝干政后，也牵扯出了背后大鱼三星集团现任掌门人李在镕，因涉嫌向朴槿惠行贿，罕见的在当庭直接被捕入狱，并判处5年监禁。作为三星现任掌门人，前总统背后的男人李在镕何时受过这种气？毫无意外的提出了上诉。果然二审判决李在镕成了被迫行贿，所有的锅都甩给了朴槿惠，处罚也变成了监禁2年缓刑4年，基本上相当于没有处罚。在文在寅步步紧逼下，使其一个已经下台的总统换得平安，在李在镕眼中这事儿很划算。说到这里，队员们应该能感觉到李在镕的逼格比总统高了不止一个档次，那为何下一任总统文在寅却能将李在镕逼到这个地步呢？你认为韩国权力最大的人是谁？总统还是财阀？如果你的答案是二者之一，队长建议你接下来的内容认真看。2016年，一群黑衣人冲进青瓦台，和总统朴槿惠对峙6个小时，拿到想要的东西后才离开。随后不久，朴槿惠被迫下台，并被判入狱22年。这群人究竟是何身份？为何能左右总统仕途？他们的名字很普通，韩国检察院。却是韩国总统和财阀的噩梦，也是11任总统未能落得好下场的罪魁祸首，间接促成了青瓦台诅咒。虽然检察总长由总统任命，可只要任期未到，总统也无豁免权。相反，检察总长则有权调查总统。当年文在寅为大哥卢武铉复仇，就是借用了韩国检察院权力，才扳倒了朴槿惠，恶心到背后财阀。如果说财阀在韩国是只手遮天，那韩国检察院就是天。当你问一名韩国学生以后的梦想是什么，他会毫不犹豫地回答你，医生或者法官。前者收入高且稳定，后者一步登天踏入上流社会。有一部韩国电影《王者》，讲述了普通韩国人的检察官上位史。在韩国想成为一名检察官很难，司法考试通过率不足3%，可是就算是成为检察官，迎来的则是更激烈的竞争，混得好的能进入检察院，混不好的被安排在闲散岗位，终日忙碌。
只有当你真正接触到财阀圈子，开始利用职权谋私利时，名和利才手到擒来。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，韩国站在顶层的那些人有几个经得起调查，而是否调查则由检察院说了算。且韩国检察官保护制度完善，就算是财阀也不敢背后下黑手。而站在检察官角度，即便是仕途混不下去，也可以离开体制成为一名律师或者大企业的法律顾问。这也是为何韩国检察院敢调查总统硬刚财阀，因为已经找好了出路。然而让人想不到的是，即便是韩国检察院却也有忌惮的存在，那就是在背后操控一切的灯塔势力。美国在东亚有两位朋友，一个是无奈妥协的日本，一个是主动投怀的韩国。韩国与美国结缘还要从美苏冷战说起，当时朝鲜属于苏联势力范围，一旦整个朝鲜半岛被苏联掌握，则会危及老美在日本部署，在美国人眼中这是绝对不能发生的事情，故而老美支持起了韩国，既派遣美国大兵提供军事支持，又在经济上给予帮衬。时间没过多久，韩国经济复苏，在与朝鲜的角力中胜出。眼看韩国日益壮大，美国人心生忧虑，一旦韩国哪天想不开向北方开战，则意味着老美要直面苏联压力。美国人再三思量后，得敲打这个有野心的小弟，比如向美国支付军费，任何军事行动必须得到驻韩美军司令批准。如果韩国不点头同意，那美军就撤出韩国本土。至于朝鲜、苏联的压力，韩国自己一个人扛。以韩国的实力和苏联掰手腕，结果如何，韩国人心知肚明。故而老美一再剥削，也均点头同意。不管是冷战还是越战，韩国趁机大发战争财，三星、现代等企业也是在这个时候崛起，而这些企业背后或多或少都有美国人的身影。美军驻扎韩国多年，可以说是无恶不作。仅在2007到2011年四年间，驻韩美军共犯案件1455起，其中有30起强奸，甚至公然在釜山港口进行生化实验，搞得民心惶惶，怨声载道。可即便如此，驻韩美军受到惩罚的人寥寥无几。为了讨好美国人，韩国政府主动将本土妇女包装成洋公主，来平息美国大兵的怒火。委曲求全之下，韩国经济稳定发展，一跃成为发达国家。可同时代价是巨大的，美国人的剥削越来越严重，特朗普甚至公开喊话威胁。可对于丧失主权的韩国来说，美国人就是上帝，即便是再苦也只能打碎了牙往肚子里咽。至于一向嚣张跋扈的韩国财阀，在美国人面前连话都递不上，而连总统都能制裁的韩国检察院也是大气不敢出，毕竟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美国人早已跳出了圈子外。韩国国内曾经有一个民意调查，最大的威胁来自于哪个国家？朝鲜、俄罗斯、中国都不在此列，美国二字高挂榜首。不得不说，韩国人终于看清了本质，其国内之所以乌烟瘴气，究其原因是上梁不正下梁歪，而这个上梁不是财阀也不是检察院，而是美国人掌控的灯塔势力。在需要仰仗美国军事实力当下，只要韩国一日无自保能力，那就摆脱不了美国人的控制，背后的灯塔势力也将继续为所欲为。这些年韩国人一直在不断努力，先是收回了军事指挥权，科技上也在打破美日封锁。可是在队长看来，这一切成果好像并没有多大效果。面对不公平的殖民掠夺，一旦你低下了头，将会被永远钉在耻辱柱上。想要抬起头重新做人，唯一的也是最好的办法，就是打倒霸权。